小猫咪第一次自己吃饭。这样，丢不丢狗？丢不丢狗？看一个猫吃饭，丢不丢狗？傻乎乎，真乖，吃完了。你不打算给黑狗哥哥剩一点啊？他都等半天了。好了，那给他吃了啊。吃的也太干净了，黑狗哥哥都轮不上了。好了，皆大满意了啊。行，没有了。